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今天我们来个客户家修一台博士的法式多门的冰箱，显示故障代码13。这一种的话，大家如果在网上去搜西门子或者博士，你直接去搜冰箱的故障代码13，它会告诉你是传感器有问题啊。但是像它这种法式多门的，不是法式多门的，我们就要询问客户2点啊。就说他之前我刚才已经问了客户，他原来这边上面是有一块显控板的，但是现在看到没有？一点反应都没有，本来你摸上去它应该有显示的才对。它这个13说的就是那一个电脑板与显控板的通讯故障，上面这一块没有问题，而且它显示的是变纹式的这个13，对吧？而且像这种冰箱的话，我们第一步先要检查就是有没有坦克链，它这个地方有一块显控板的话，那就100%是有连接线的，连接线西门子里面就叫做坦克链，就是那一个东西啊，看到没有？它那属于一个磨损品。一般用久了，就是说抽开关这个门的次数多了，那个东西就会有断裂，或者就是说有的地方接触不好啊。我们将抽屉还有玻璃面板拆掉，然后把这个架子仔细看一下，这边是有卡扣的这一种，那抬上来，把这边抬上来，往后面扯一下就可以了啊。我们其实把这个抽屉打开以后，然后伸个头到里面去。这个就是它的坦克链了，对吧？看到这个线了没有？哦，它就是这个线束，好像是紫色的这一根，给断裂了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东西撬开，里面应该是2个螺丝，搞刀子给它撬一下。把这个盖板撬了，就发现这里有2个内梅花的螺丝。我们现在把这个2个螺丝松了，把那个插头拔掉。这个螺丝拆了，盖板掉下来，我们将插头拔掉，直接按住扯就行了，然后就扯了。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导轨了，它全部都是卡扣卡在这个上面的啊。这里有个卡扣了，我们拿一个螺丝刀给它捅一下，就掉下来了啊。它就是这样子放的，对吧？它就前面这一个地方有一个卡扣，看到没有？给它按一下就能够掉下来啊。我们直接把前面这一个卡扣来，就是这一个卡扣对吧？撬一下它就出来了啊。然后再把这边的插头也给它拔掉，重新给它换一根新的就可以了。一般都是有90%都是这个原因啊。上新的话，我们也是一样的，先把插头插在这一边，然后将这个导轨固定在这一个门体上面，箱体，然后再插那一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将这个插头插上去，大家去弯的时候要注意啊，这个看见线束的这边是在里面，不要给它弯翻了啊，这样子给它弯一下，然后将螺丝锁起来，插头插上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然后我们导轨就上了，那它这个13的。哎，怎么还显示13呢？哦，还解除一下。然后它这个屏幕隔久了就可以正常的按下去啊。然后这个13也解除了，这个下面的屏幕了也开始显示了，就证明就是这个问题啊。如果没有这种坦克链的，就是说没有这种坦克链的，等一下相应的维修资料我也会发在评论区啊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啊，非常简单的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